这是世界上最大的海底工程船北海巨人号，它正在海下300米的地方建造史上第一个总面积为7200平方米的天然气压缩站，项目总投资超过30亿美元。建成后可以额外产出价值120亿美元的天然气。现在压缩站的28座设施已经完工，只剩下最后一个重达388吨的压缩机未安装。一旦失败，价值数十亿的投资将化为泡影。眼前这个足有4层楼高的压缩机正在出库，准备在天黑前登上北海巨人号，随后赶往222公里外的阿斯加特石油天然气田。搭载它的是2台总载重1152吨的24轮轴拖车，拖车共有48个轮子，每个车轮最多可以旋转260度。令人意想不到的是，这个庞然大物全程竟都是由技术员遥控操作，最高时速不超过2公里。从仓库到码头不到300米的距离，拖车却足足耗费了45分钟。在压缩机抵达岸边之前，焊工已经提前把上次运输留下的钢筋碎屑处理完，并且成功把50吨的巨型架台搭载上船。现在为了起吊压缩机，北海巨人号出动的是承重能力高达420吨的特殊吊升系统。这部起重机配备主动式波浪补偿，即使在9公尺的大浪面前也能稳定货物。很快，特殊吊升系统就扣住压缩机，顺着枢轴转动，缓缓地移向架台。与此同时，船长立刻启动压载系统，把500吨的海水灌进压载舱，用来平衡负载和稳定船身。此时，压缩机已经下降到防撞杆，它的支柱被架台上的插销穿入，牢牢地固定在船上。第二天清晨，北海巨人号航行到船坞的时候，却停了下来。在这里，他们将要做一个极其重要的实验。用特殊吊升系统把压缩机降下到海底50米的地方，等其中空的框架灌满水后再重新吊回。这个实验的目的是确保压缩机灌水后的重量不会超过起重机的最大承重，否则一旦压缩机出现故障或者5年以后的保养，都将无法从海底及时收回。但是在压缩机缓缓上升的时候，却被架台还没有完全回收的插销给卡住，发出了刺耳的响声。幸运的是，这次小事故并没有给压缩机造成任何损伤，测试可以继续进行。这个高46米、长161米的最大工程船，为了在海底建造工厂，正在把重达338吨的压缩机放进海里测试。一旦压缩机灌水后的重量超过特殊起吊系统的420吨的极限称重，工程船和货就将一起被困住。1个小时过去后，压缩机已经在50米的海底灌满了水。操作员按下启动键后，绞盘开始转动。吊升系统在吊起压缩机的同时，还能把实时重量通过感应器传送到控制室。看着不断上升的数字，操作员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压缩机最终的失重是419吨，距离极限仅差1吨。但工程师对这个结果已经非常满意。11个小时后，北海巨人号抵达目的地。在压缩机正式下海前，需要先将3台潜水机器人 RAW 以及工具栏沉至海底。关闭船下管线中每分钟有1400万公升天然气流过的阀门。潜水机器人共有2个机械臂，一个用以提取重物，另一个用以精细操作。它可以在水下400米的地方进行工程作业，主要是由工程师在船上的任务控制室操作。但是在准备将工具栏放下水的时候，海面却突然刮起大风，浪高达到5米。从船侧作业容易发生船体碰撞的风险，而唯一的方法就是通过船中央一个深度为10.7米的跃池下水。它就像袋鼠妈妈的口袋一样，可以在海象不稳的时候呵护着工具栏进入海底。第2个下水的是潜水机器人，由于它有专属的起重机，确保下水时与船保持距离，因此并不需要通过跃池。工程师表示，控制机器人主要就是通过这个摇杆，感觉就像在玩一个大型游戏。机器人在下水的第1个任务就是通过自带的唯一光源找到工具栏，随后用提取重物的机械臂抓住关闭半公尺阀门必须用到的栓密器，并将其精准拖拉至指点作业地点。在陆地上关闭阀门只需要几分钟，但是在300米的海底用机器人进行操作，难度堪比太空作业。一旦因失误造成天然气泄漏，将危害附近海洋生物。这个就是启动扭矩56417牛顿的栓密器，此时的它已经连接至阀门上部，并牢牢固定住。接下来，机器人利用另一个进行精细化操作的机械臂，
把栓密器上的水力电源软管插到其内部的原供应器。启动后，栓密器将顺时针转动3次，把阀门彻底关住。当机器人完成作业任务上船后，接下来要下水的就是此次工程最为重要的压缩机。北海巨人号工程船要在4米大浪的海象环境下，把重达388吨的压缩机放进300米的海底。此次任务的关键就是要保持船身的稳定，因为降落点的误差仅允许几毫米，一旦发生意外，耗时4年、耗资数10亿的项目将彻底夭折。此时，压缩机正以0.5米的速度下降，这一过程海水会不断从穿孔涌入，把中空框架里的空气完全排出。一旦残留有空气，压缩机在海底就会因遭受强大的水压而内爆。这个时候，海面已经刮起了时速65公里的强风，海浪甚至超过了5米。而巨人号之所以在波涛汹涌的环境下仍然可以正常作业，全因它船体配备的是5门像打蛋器一样的直翼拉式螺旋桨。30个桨叶片既可以为轮船提供25500马力的强大动力，又可以快速变换角度，将船推至任何方向，补偿强风和大浪的影响。当压缩机降至265米处时，控制室的工程师迅速操作系统，将船身原地左转90度，把压缩机对准海底的最终位置。而接下来则进入最关键的步骤——精细化着陆。着陆时，除了要确保压缩机安全进入间隙仅有不到1米的相邻模组，还需将漏斗状黄色孔洞插入长60米、直径12厘米的标杆。但是很快，海底摄像头回传的画面却显示一个棘手的问题：海底2个白色标杆的高度几乎完全一样，而这就意味着压缩机要同时降落到2根标杆上方，并且同时穿进去。一旦发生偏移，碰撞标杆，耗资巨大的工程就必须停止。最终，在工程师小心翼翼的操作下，压缩机终于安全着陆。但是，要想这个庞大的设施开始运行，还需要最后一个步骤——给压缩机插电。这是世界上最大的海底电源插头，足有5辆车一般重，可以提供12000伏特的电力。但在插电之前，需要利用机器人操作高压水枪，在24小时内对插脚和插座进行清洁，否则暴露的连接器就会被海水腐蚀。就在操作员启动的瞬间，意外却再次发生，机器人水箱系统里竟然没有流量和水压。无奈之下，操作员只好把机器人重新调回船上进行修理，并在更换失去压力的阀门后，重新下降到压缩机旁。终于，机器人成功清洗连接器后，巨型插头顺利插入压缩机，而启动后的压缩机将为海底11座天然气提供额外增压，并且将寿命延长20年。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此为止，我们下期再见。